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廖老师。那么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下电工电气承诺基础啊。那么私信点我头像私信老师呢，可以获取咱们高压图集以及咱们电工计算表格一份。好，那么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今天的电气知识。那下面我们继续来往下讲。第三个故障，低压框架式断路器通电有异响，还以为是欠压线圈，更换后还是有异响，但另加电源给欠压线圈没有异响，上面的欠压线圈透过延时模块，线圈为380伏，延时模块输出160伏，有一台输出是40伏，声音还是大，是什么原因？线圈有异响，同学们，我记得曾经我也讲到过，线圈有异响，这个异响是什么？电压过高，会不会是电压过高？会不会？来，你们来回答，会不会是电压过高？会还是不会？会。电压过高会怎么样？来，你们先告诉我，电压过高会怎么样？我就想知道电压过高会怎么样？烧东西，对不对？烧线圈啊，可是它烧了没有呢？可是它烧了没有？没有。好，那么电压过低会怎么样？来，你们好好思考一下，电压过低会怎么样？电压过低会不会有动作呢？无动作。那么除掉电压以外，还有什么？除掉电压以外，还会有什么？我们下面是不是应该考虑电流过大呀？你们自己好好想想，除掉电压过高烧线圈，电压过低不动作，可是它现在的是什么？它会有声音，也就是说它会动作，那么就是电流肯定是过大了。那电流过大，那么我们检查什么？检查实际负荷是不是匹配的，还是说线圈动作了，但是呢卡住了，所以有声音。所以我们可以排除不去考虑它电压的问题，我们考虑还是其他的一些情况，同学们。所以我们通过在这里去判断一个东西，欠压线圈在更换后呢，还是有一声响，但是呢，电源给欠压线圈单独的给电压线圈加电肯定是没有欣赏，为什么？那我说句实话，电压没有问题的话，380伏的电压配380伏的线圈没有问题啊，这个是没有问题。那么还有一个东西就是，
来看清楚，因为它中间经过了一个什么？经过了一个模块，这个模块呢，它带不动这个线圈，能不能理解？就是它其实是这样的啊，我们一个电源给谁嘞？给这个模块，这个模块是什么模块？是一个延时模块，模块再去带线圈。好，那么我们的学生做了一个实验，把这个电源单独的去带这个线圈是没有问题的，那证明它的电压没问题，是吧？电压没问题，线圈没问题，那么中间串了一个东西，串了一个什么模块？那模块的问题，能听懂来扣3个6，能听懂的扣3个6。它在通过它的这个故障的反应出现，就是如果是直接我们给闭锁线欠压线圈带电是没有问题的，那电压没有问题。但是它中间经过了一个模块，那么问题就在于这个模块啊。那么我们检查模块，你可以试着去换个模块试一下啊，换一个新的模块，但是一定参数要对。